整个东南亚最令人闻风丧胆的地区，就是我现在身处的这个地方——金三角边境地区。这里呀，也是三国的交界处啊。缅甸的原始森林，前面就是泰国，左边就是老挝。在这里呀，驻扎着当地的一些势力。山区里面啊，易守难攻，车是开不进来的。唯一的交通工具就是这些大象。无论说是我们运送一些翡翠呀，还是物资，穿越森林呀，都很方便。走吧，上吧。这次呀，我们是受在山里面啊驻守的一位缅甸朋友，他说有一批翡翠要着急处理，我们骑着这个大象啊，穿越这片森林，过去看一下。这个路上啊，到处都是逃难的难民，这么小的小孩子就要背着这么多的物资，在这个深山老林里面到处逃难，就是为了躲避炮火，躲避战乱。终于到这里了啊！太阳要落山了，我们得在天黑之前啊赶回去，不然这一趟啊就是有去无返。因为现在啊局势不好，他们可能都躲起来了，说不定在上面。露西啦，怎么嘞？怎么嘞？你在这里呀？啊，来了。啊，看了。你为什么他们俩不要麻木了？太麻。为什么你们这里每家每户的门都是关着的？这里怎么了？今年那么高啊，他被他了是吧？哦，你不是说有那个货吗？交省，阿妹看一下，记录下了。好，要吧的嘛，有被没了。好，还有2个女儿，那你可以了。你妈奶忙的，你看到多啊？压的，那我妹妹，她说啊那边太暗了啊，我们来这边看，有手镯，还有这个冰飘花的珠串耶。妈打的是不好嘞。你这是呀，什么要家哈，不上路养起来。阿妈打的是不老养起来。ဒီဒါလေးကတတ်တလော့ဒါလေးဒီရှိကွင်းကတလော့ဒါလေးကတလော့ဟုတ်ဒါလေးကတလော့အမလေးကိုကလေး3ယောက်နဲ့ဆိုတော့လေမိပေါ်ချင်းတော့အမကြည့်ပေးလိုက်တယ်行，那阿妹看一下你的货啊，总共有6条珠串，有4条是冰飘花的，还有2串是白月光的。这3条啊，种质冰润，飘花也很灵动，每一抹飘花呀，就如同长在湖水里的海藻花一样啊，非常有意境。这一条啊，它是小卡位的飘兰花，非常适合女孩子去佩戴，上手啊也是非常的秀气。这2条白月光，底妆干净洁白，简约而大气，不管说男士还是女士都可以佩戴。哪里呢？还要再拿吗？来，再拿1条。喵喵，能拿这么多啊？这10条啊是诺化琴底的手镯，在缅甸这种产量啊是非常大的，一个大料子上面呀可以出几百条。带着淡琴底的可以拿回去日常佩戴，但是要有一定的包容性，因为翡翠是大自然的产物嘛，没有十全十美。这8条啊是品质好一点的，有琴底的，有飘花的，也有这种春彩的啊，款式也非常齐全。每一条啊做的全部都是正圈的，整体的颜色呀淡雅柔美，质地也很温润。一看品质好一点的放在上面，立马就能看出来了。这是一条正圈厚装泥鳅贝的紫罗兰手镯啊，它整体的色泽是如春日的紫霞，温润柔和，尽显了典雅古韵。镯芯一个雕了平安扣，另外一个雕了花牌，整个颜色也是非常清新淡雅。阿妈，这样吧，这3条是飘兰花的，然后种质更好。大德棍的塞亚了，这2条是白月光嘛，然后这个尺寸小一点，大德棍阿丁亚了。压的好压。这个阿妈呀也很开心，因为她的货嘛也能卖出去了啊，也不枉我们啊不辞辛苦的来一趟了。这个价格呀也非常符合缅甸当地的市场价格。阿妈打德棍的丁亚了，阿公弄的塞，因为这个嘛，阿妹去其他的货主家也收的很多嘛。压的嘛，养不来没呢？养不来吗？好，这10条啊，我们谈下来，1条是20万缅币，400块钱1条。阿妈，这8条啊，阿妹一起给你登敲塞600万，这个也是缅甸当地的市场价格。养没呢？看得出来呀，阿妈是真的很开心啊。这8条啊，我一共给了她600万，就是12000块钱，每一条的均价就是1500块1条。不管说是自己戴还是送人啊，都非常合适。5、4到6亿的圈口都有啊，非常齐全。最后啊，还剩下这一套紫罗兰的。ဒါရီကလေကျမတို့ကြာမှာထွက်တယ်ဆို150ရရင်ရမယ်150အောက်တော့မလျှော့ပြီးတော့她老公让她卖500万啊，就是合到人民币啊要1万块钱。阿妈，
那行吧啊，那这一套就是哪些呢？这个价格嘛，阿妹也能看得到。最后这一套啊是500万缅币，也算是捡漏了。像见光不失色的啊，在缅甸也是非常罕见。那阿妹给你算一下钱啊，这6条手串冰飘兰花的是2000块一串，剩下这3条是1000一串，这8条手镯总共是12000，缅币是敲谁呢？这10条情底的手镯总共是哪些？一条缅币是20万，人民币400块钱呢。好吗？那我们走了啊，天要黑了啊。8岁呢？好，来给他拿钱，弟弟。